蒸馏过萃取的，那个没有，两个都是用中药做的，都是纯中药。所以说用这个也可以喝。也可以啊，但是因为后来它会有颜色啊，有颜色女生就不要了所以后来我们就贴皮肤，贴皮肤没有问题的。然后呢，你看我的手，它也不会像卖槟榔的那个有没有卖红茶的，所以大概洗一洗就掉了，因为这个是天然的一点感谢的我整天摸它也不会让我上色，不会所以呢，大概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的推拿的上药酒的过程，大概都做到了。老师在抓他们的时候，我的胃咳嗽是因为没有，因为你没有感受到那个气这是它比较紧的地方。共振共振的时候，因为这个应该都算旧伤，所以我们就痛点解痛点解，解完之后呢，多解2次如果可以再问一下他内在，所以为什么我们早先只是做身体要做比较久那为什么心理智商甚至于去上课都没有用？为什么？因为身体都没有处理嘛，那身体没有处理都不够。那现在这个方式就是身体也处理了，情绪也处理了，而且我们还把它提升上来，所以它才是一个就是现在最完整的做法。你们在过程当中会感受到，那你们就要做几个练习，比如说我不被影响，因为我如果被影响，那我就死了嘛，因为我做那么久了，我就应该死了嘛，我也没有啊，我也不被影响就是我只是知道，我知道它那里有个现象在，那我就去做排除。就是做排除嘛，就排一排，去松一松，所以这个波你们就第一个不要抓，第二个不要去放大，第三个你要赶快让自己能够进化，那要做对了，大概这些问题都会不见。这类好，这类，这类它像过有。那像这个是生理现象有的时候我们就会像药酒就把它敷在这个地方。药酒是在这个地方这个都会让它细顺。那它只要不到进入到组织的质变通常有时候就是带一带它顺了就好了。那这个都是可以被观察的。你说这样问是对的，像这样的话我们就会进入刚才是做身体的排除嘛，这样的时候我们就会问。然后那个会不会影响到他的背后、颈部？后背的怎么样？最脊柱。有可能有可能。但是我这样扣的时候，觉得那个力量还是到这里，到右边的这个头角这个地方，所以它里面然后从这里穿出去，路线上我觉得从这个地方这样穿上来。这样穿上来。所以它影响它分解。那这个像以前的话，如果去做前置回溯，搞不好这个就建了一种一把剑在这里，这样这个剑但是我现在不这样做直接去做剑。他要去信任他的生命是轻松的。他这个地方有一个，我感觉有一个严格进来。什么？严格。内部有一个严格。对。有一个严格进来。太严格了，所以他就不太好去表达。觉得自己不知道。那是一个现象。对，我不晓得。然后。所以你看通常我们所读到的讯息跟我们的回答不见得会是用你们刚刚在练习嘛所以你们就比较我不知道，基本上我就不会，我看到的东西我会用一个就是比较中性的，甚至已经带着疗愈的方式然后去怎么讲去释放它。所以呢，我们刚才讲一个是严格嘛，所以呢。就要请他在生命当中要轻松的去表达，轻松去创造那这样子的话，对他整个能量会是有正向的帮助。大概就这样子。严格自我严格，那有的时候就对别人严格。不是，就是他熟悉的环境就会要求。这个是人性他一个在生活上很清楚的地方。然后呢，他的。我跟你讲他的内在
有一个王啊，刚才有个大，对不对？它有一个王，那王这个王哈，我们把它画一个圈哈。好啊，它是一个领导。领土哈还是领地？它是领导还是领地？领地啊，哎，它有一个王，它有一个领土，有一个领地，但是它为了要维护这个，它付了很多的代价。对。那代价说必须要严格，然后必须要辛苦，所以你要说我是，啊，我是王，我是王，然后呢，这个领地就在这个地方，反正那个就是我，这样就好了。你这整个东西它就会，不然的话你那个严格啦，那个紧张焦虑啦，那个维护啦，那维护包含怎么讲？过去传统的外在的是土嘛，内在的就是信念嘛，那就会什么？就会跟我所有有关的东西，他都会想要去维护，对，然后想要去抓，但是很多东西包含你自己都抓不住。掌握。对，所以现在讲叫做说，如果是2元的，都是你的，那是这个就是空的，这个都要放。这个你要看穿。那看穿的时候，那就会有句话哈，普天之下，下一句是什么？皆王土啊，普天之下皆王土嘛。有无？嘿。对，变做安尼嘛，因为你连心内都无法度掌握不住，所以你只能够去掌握外在的那一个。你如果说它是空，也是空；但是如果说它不是空，它就是普天之下皆王土。可是相对的，它是一个很有魅力的领导。我们不会这样讲。对，我是说这相对性的会不会比较？我们会就是越中性越叙述越好，我们不会带有形容词。魅力的领导人，那是一个形容词。我不会这样讲。用中道。对，用中道的叙述，越简单越好，文字越少越好。好，师兄，这就是你。您够尴尬点。还有比较少。这个就是能量源泉。身体的，然后呢，信念的解，然后领袖观察的很详细，一个已经质变的外在，有可能，质变的外在，它会改变嘛，然后呢，这个就是内化，所以如果来邀请大家以后如果有时间有机会了我们就一堂课做一个示范就 OK， 好不好？轮流啦，反正都有一次机会然后就做这样写，但是不要脱衣服好，就清理好不好？这样很有趣的你看到这人会变这人会变所以你的最后的结论就是普天之下皆王土。普天之下皆王土然后你们就信任就是出来，然后看你的力量是很真实，好吧？很多，请大家吃晚餐。吃晚餐只有牺牲剩下来，牺牲小我，学到大我。所以有的时候，没有，我刚刚正在学习就。你可以问，但是很好，表达是重点。当然，这个就是功力。你要如何去与人沟通？因为终到结果你是要和谐跟化解嘛。那有时候你那个话太直白然后太开玩笑也不行。所以你看我上课我都很严肃，我会严肃到做100亿眼，但是我不会开玩笑。我生活当中也是，这个是我很大的习惯。对，因为你不晓得它的底线在哪里所以有的时候你讲话，我们讲还是必须得得体。有时候会扯到底。那就是中性的就好了，中性的你绝对不会改变的。然后有的时候你要说我的感觉是这个样子，我也会讲，对不对？你有听到？我的感觉是这样
所以这个是我的感觉，就不是他嘛。这个都是在表达的时候，所以我刚才为大家示范的这个部分，我手的感觉，我身体的感觉，我心里面的感觉，然后我看到了什么图像，然后它这个能量往哪边流？刚才这个波一波的时候往他头角流嘛，所以我去放松他的头角，然后呢，它里面的情绪是什么？因为刚才一开始静荣跟敏秀他们在问的时候，我在做身体嘛，所以我就专注在身体，我就没有读能量。但是后来我就放手的时候就会来读能量，然后呢就把那个讯息然后完成，这个就是完成。这句话你要写回去，你要说我是一个王，我有我的领土，我是普天之下皆王土，我是王，我是王。你就要把这个东西然后内化，然后呢你的能量就会通畅更大。这个就是一个个案之商，好所以你们如果愿意的时候，我们每一场我们就做一位。下礼拜。我们今天看还有这样来，你自己来好不好？那我就做。所以这个就是能量语言学的精神然后这个礼拜你们看到的身体，你们回去之后都有工具包，你们都可以这样做练习。你只要3通蛮简单的，如果你们彼此熟，还是有家人，我建议你们多练，好不好？身体的部分就是带怎么样化解印记的，你千万记得，所有每一个位置它都带着讯息，它不会没有意义的残留。所以刚刚各位大哥他的那个左边的，就是特别的有伤带的那个地方有印记啊，有印记啊。他知道是心脏嘛，他心结很重嘛，在生理上的是心脏嘛，在心理上的是心性嘛，他觉得他都抓不到嘛，没有力量，这个就是，所以上个礼拜转念单其实有很多要沟通的，是让你看见重置转念，转念单还有几个精神就是什么？就是那个信念的解读，我们把它当作为观点的部分。下个礼拜我们就会谈那个，会把你们上个礼拜写的作业单带回来，然后我们会带它整个的过程，然后呢，如果可以的时候，我们还会带你们一面谈，就是上个礼拜要写1个小时嘛，那现在不用了，就是让你知道这几个位置怎么去排列，然后很快的去协助自己也好，别人也好，下个礼拜的进度会是这个样子。那你们今天没有做到身体，你们去自己做练习然后下一堂课做身体的时候，我们再来练习，好不好？我觉得要让你们有足够的时间练习那你们才有办法内化，要不然有时候那个工具包16堂课上完了那29都没有用那这样不行。很多人会回去用，好不好？回去用如果说刚好中暑的话，刮痧也是对。那算不算这个年纪？那怎么去判断他这个是中暑还是说？看他当下的状况。像感冒或者是因为如果说印记的话，我们大概就是从测试它就会得到解答。测试。那中暑的话，它就是当下，就当下刮一刮可以分别。可以分别。好所以那大概时间差不多我们今天就上到这个地方。对，现在你修的中式我知道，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问个啥问题？问。怎么样可以比较快进入状况？我可以再多做些什么？也听不懂就是教你们去练习。哪一个部分听不懂？这个顺序哪一个部分的资讯？我觉得很难熟，很不熟练。那个手法我录起来比较难练，就是那个概念。哪一个部分？是这个部分吗？这个概念吗？这边可以再多，比如我刚已经套下来，就是要先手会有感觉，所以接着身体会有感觉，就是内心也有感觉，指的是情绪嘛。然后在过程当中不断的内在对话，什么样的讯息，然后学习，然后完成些什么，这时候图像就会进来。对。然后会去感受那个流动，到底是正向还是负面？如果是负面就要反推，然后转念。对。这是一个没错的。很完整。流程了，那这就是我们整个精神是这样。对。然后
这个地方就跟刚刚那个，就是说类似跟那个我自己不想当懂，对不对？就是我们